神车格鲁兹发动机像拖拉机这样异响，先不用着急大修发动机，最终给车主省下几千块钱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这台09年 1.6 排量的格鲁兹，车主反映在行驶的过程中，发动机有异响。有异响的时候，车主已经拿去给人家检查过，但是要大修发动机要4-5千块钱左右。现在开过来给我检查看一下，等下我们去启动发动机检查看一下是哪里异响。现在我们已经是启动发动机，我们来听看一下，听起来异响是不是很明显？大家觉得是发动机里面传出来的异响吗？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分享给大家到底是哪里异响。其实像这样的异响不是从发动机里面传出来的，而是正时这边的石灰齿轮里面磨损引起的异响。首先我们把正时石灰盖给拆出来，刚才我们已经检查了一下，是进气石灰齿轮这边有异响。现在我们拿工具转一下这个石灰齿轮，看一下有没有间隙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间隙还是很大的，所以在启动的时候里面就有异响，而排气齿轮是没有松动的。等下我们就把这个进气石灰齿轮给拆出来。首先我们要对好正时，再把正时皮带给拆出来，再把石灰齿轮的固定螺丝给拆出来，这样石灰齿轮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现在进气这边的石灰齿轮我们已经是拆出来了，因为这个发动机是可变正时，这个石灰齿轮里面是用油压控制的，是根据发动机工况用来控制调节多轮轴的进排气。如果里面磨损了就会有间隙，所以启动的时候才会有异响。等下我们更换一个新的进气石灰齿轮，更换这个新的石灰齿轮一定要把气门室盖给拆出来，重新对正时，千万不要嫌了麻烦，不然到时候返工就不好了。现在新的进气石灰齿轮我们已经是安装上去，而且正时也是对好了，我们再把气门室盖和点火线圈给安装回去。现在多轮轴室盖和点火线圈已经是安装好了，我们先启动看一下还有没有异响，再把正时外盖给安装回去。现在我们启动以后，我们来听一下，已经是没有原先那个异响，说明故障已经排除。等下我们就把正时外盖和其他附件给安装回去就可以了。现在发动机其他的附件已经全部安装回去，而且刚才我们已经出去试车了一下，发动机已经是没有异响，其他的也一切正常，故障已经排除，不用大修发动机，可以帮车主省了几千块钱。所以同款车型如果有这个异响，最好是检查一下正时石灰齿轮，看有没有磨损引起的异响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小陈带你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。